相识相知有时是一种建议，不论缘深或缘浅，你我都应该珍惜。不论开心或悲伤，记得有我愿和你分享。不论相距多远，有你的地方就是我祝福的方向。想你是一种甜美的哀伤，是一种苦楚的等待，一种幸福的惆怅，更是一种不想去想而又不能不想的事实。想念想念，我已想不出你的模样，夜神却晒了黑色的脸，你在心里乐开了眼，短信字里行间充满了爱，老远处跑来，勾画出一对想你的红眼眼。缘分让我赶上你，感到让我爱好你，时光让我爱上你，思念让我记住你，肉痛让我想起你，心中所有都是你，只是身边缺乏你。最近你还好吗？挣扎和思念都怕你听见，如何遮掩对你痴痴的爱恋，一颗温柔的心跳在黑夜里独眠。想你是我永远的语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